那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一题的话就是一个这个椭圆哈，那椭圆的话就是先找 A、B、C 哈，所以这个是 A 为5，好，那个 B 是3，好，所以 C 会是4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椭圆先画出来，这中心点会在那个00，好，那这是大概这是5，这是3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画出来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椭圆，好，那画出这样子椭圆之后呢，对哈，我们就接下来呢。这里有四跟四，好，那现在他说怎样？有一个点，好，跟这两点成这个好直角，好，那第一个呢，跟这两点成直角，好，你可以假设这个点去做哈，但会比较麻烦。如果你可以想到成直角的意义是什么？对，就说这里成直角，其实这个 P 点呢，就是怎样，位在什么？以这个为直径的圆上，对不对？哈，直角我们之前有这样讲过嘛？如果它是直角的时候呢，这就是以这个为直径的圆上。好，所以 P 点它有两个角色，一个是在这个椭圆上，另外一个是在这个黄色的圆上。好，那这黄色的圆这个半径是4，所以 P 点其实也会满足什么？S 平加 Y 平等于4平。好，那接着呢，用圆四的这边哈，25分之 S 平，我们就来解联立哈。透过这两个解联立，你的算式就会比较简单一点点。好，那因为我们现在想要去算 y，就把 x 换掉，好，所以就把第二次的 x 换掉，就变成25分之 y 平减掉那个好 S 平，就变成 y 平减16，好，那再加上9分之 y 平等于1，好，那接着呢就一些纯计算而已哈，9y 平减掉144。再加上25y 平等于225，好，那所以再稍微计算一下，好，这样就得到了是34的 y 平，好，应该没算错吧？9，OK，好，那这里，这边写错了，这里是负的，这是正的，这是负的，这是正的，OK，好，那这里这样就变成了 16y 平，好，那这里的话144减25，啊，就是那个144减25就变成多少呢？81是不是？81，那所以 y 平就会等于4分之9的平方，好，那因为它在上半平面，所以这个就是4分之9。好，所以这题哈，对，如果你可以掌握到这个直角，哈，对，直角就是想到一个以这一个为直径的圆，好，那这题切入的时候就会比较简单一点点。